第一水封皮碗缺油，第二电机轴固定螺丝松动。先断电。还有一种可能是脱水桶轴杆上面有刹车，比如轴杆上面有袜子啥的。等一会呀。这个是电机连轴器。黄油。能看清楚螺丝刀指的位置，再往上点就是脱水桶的轴杆就在哪里上。黄油螺丝刀指到的位置是固定脱水桶和电机轴的大螺丝。那个螺丝松动也会出现脱水时出现这样的声音，所以一定用加长套筒把那个螺丝拧紧一下。这个螺丝没有松动，但是也要固定一下。现在给轴杆上打点黄油试试，看能不能解决问题。完美解决问题。